不太可能，因为你都通那么久，不可能一下就好，所以它需要比较长时间的一个治疗，所以要长期抗战，但是一定会有收获。那症状的种类非常的多，就是你有时候说痛，有时候你来又跟医师说，哦，不是我不是痛，我这次是累，或我这次是就是觉得就是记忆力变差，每次其实症状都不太一样，其实让你会有点觉得不知所措了。不过我想就是可能需要多方面的，然后要有耐心的来做调整，所以生活习惯也要做调整，这样肌痛症会有所改善。那除了生活习惯的调整呢？医师的角色呢，他某一部分他会给大家一些就是药物，让大家可以就是同时的这个使用，然后让大家可以就是摆脱这个疼痛。药物治疗跟大家讲一下，相信大家就是可能有的都有时候会吃过药，或其实药物的是有一些副作用，所以我想这个也是跟大家在这个机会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首先讲一下就是药物的治疗哦，其实现在纤维肌痛症是像美国其实是蛮重视的。其实它的药物非常的多哦，少说有大概可能8到10种药，所以大家不用担心，不是说你吃了一个药不行，你就是世界末日了哦。我想不会这样子哦。其实我们还有很多武器，那其实可以就是再跟我们讨论，我们都可以再做调整。那药物治疗包括这几种哦，包括抗忧郁剂、抗癫痫药物，还有这个所谓的消炎的止痛药。那可能就会有人说哈，就是说抗忧郁剂，那医师你是说我有忧郁吗？那事实上哈，就是它所谓的这个抗忧郁剂和抗癫痫药物呢，它不是真的因为你有忧郁或者你有这个癫痫，而是因为它是要调控你的脑部，因为你是脑部的神经传导出了问题，所以它的其实主要作用的地方是你的脑部，帮你做一点微调了哦，你螺丝松掉，帮你拴紧。那你自然运转起来就会比较舒服。那还有止痛药，常常有人会说，哎呀，那我这样子都是止痛药，安利刚给哦，就是都靠止痛药。事实上不是哈，止痛药这个止痛药不是完全的止痛药，它的止痛药呢，事实上它也是有一部分呢，它也是作用在我们所谓的这个脑部中枢神经，所以它不是表面上看到的止痛药，虽然它大部分就是出现的时候，就包括它药袋上面都写它是止痛药了，大部分用的时候都是止痛药，但事实上我们用的不是用在它止痛那个部分，那个只是一部分，我们有一部分是用在它在脑部的这个发挥的一个作用，因为它那个止痛药，有些止痛药它其实是还有脑部的这个功用，所以千万它绝对不是一个只是止痛药而已哦，它是对肌痛症这个脑部本身是特别有效的一个药物，就是它是作用在我们脑部的。但是就是常常有人他是会有一些副作用，副作用的话，包括就是说可能会头晕，可能有的人会嗜睡，然后有的人可能吃了之后就觉得好像平啊，会步态不稳哦，那有的人会恶心想吐，所以它是会有一些副作用的，只要是药都可能会有一些副作用。所以我想呢，你如果出现副作用的话呢，要注意，然后而且就是要跟我们医师讨论。那事实上，现在药物非常的发达哦，所以像有的朋友他其实真的吃药不太舒服的，我们也是尽量去给他找不同的方式，让他可以过得更好。所以不是只有一个选项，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说就是吃药不行或者有副作用，就觉得好像没救了。其实还有很多的方法，那药物也可以做调整和替换。那也有些人呢，他如果副作用没有很厉害的话呢，其实他大概服用1个礼拜之后，他就会慢慢习惯。所以这个副作用也不会长久，所以我想出现副作用是有可能的，但是就是可以好好的跟医师讨论，那也不用过度的担心，说好像就是什么药都一定会有副作用，其实这个也是不一定。在治疗的过程中，我们怎么样知道我们自己有没有变好？除了我们刚刚上我们那个网站去看说，就是我们可以自己评估看看有没有变好之外，现在因应时代的需求哦，这个一定要来 APP 一下，所以有这个纤维肌痛症的这个 APP， 大家去那个 APP Store 就可以搜寻，其实就有。所以你看它有一个笑脸，还有哭脸，希望大家都是笑脸，那就是每天
感觉怎么样啊？然后就是还有它里面也会有自评表，你就点，然后你就可以知道说你到底状况怎么样。治疗部分，我想就是留一点时间给等一下2位老师，我想这2位老师都是对这个方面都是有专门的这个研究，那大家等一下也可以好好听他们怎么讲。这个治疗部分我讲的并不多。那我主要要跟大家讲，就是说我可能在门诊的时候比较常会遇到大家问的一些问题，跟大家再花一点时间讲得更清楚一点。第一个，医生，我这个第一个是说，医生啊，我这个肌痛症是不是很少见啊？对啊，是不是罕见疾病啊？对啊。我想今天这么多人，就应该不是罕见疾病啊。每50个人就有1个人有纤维肌痛症，所以其实并不罕见哦。但是大家还是我讲话的声音有杂音。那个就是视唱球其实并不少见，但是因为大家就是大家就常常忽略就是自己的疼痛，然后就觉得说疼痛我就忍耐就好了。那也怕大家就是其他的人会觉得说啊，你就是一点小痛你就在那边就是要求医啊或什么之类的，所以其实反而会因为这样子让大家不太敢就是去讲出自己的不舒服，所以事实上并没有那么少见，而是因为大家有点就是担心。害怕，而且不了解这样子的一个疾病，所以就不敢把它讲出来。事实上更多。那得到纤维肌痛症是什么原因呢？是我这个抗压力不够。我其他同事就是工作也很忙啊，他们都没事啊，就说我有事，抗压力不够，还是我精神出了点状况。这个可能家人也会跟你说啊，这个会不会是精神有点状况？这个我们刚刚讲过了，肌痛症是因为就是脑部对疼痛的这个抑制有出了问题，所以你对疼痛是过分敏感。所以大家如果有去压那个点，就会知道，其实你比人家是容易痛，所以你绝对不是无病呻吟是神经传导出了问题。那所以也不是所谓什么精神疾病造成的，这个我想不是。但是要注意，如果你长期的疼痛没有受到控制，就像我刚刚讲的。大概有就是四成到就是大概有1半的人，他可能会有焦虑的状况，而且大概有1/3的人，他可能会出现一些忧郁的情绪，这个反而是要注意的。那纤维肌痛症是不治之症吗？我想不是啦，我想就是有些朋友就是在接受这个治疗之后，其实是有一些进步，有一些改善，但是呢，它就是需要耐心，需要多方面，而且是长时间的调整。然后你慢慢就可以调到属于你适合你的一个生活方式，然后你就会就是走出你的这个疼痛。那是不是只靠药物就可以控制呢？因为走进来就说，哎，意思有没有新的药，有没有好的药，来个药这样子。那我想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可能我门诊也会跟有些朋友说，其实绝对不是只靠药物。它是需要一个多方面的一个调整。药物呢，它其实是一个辅助的一个角色和一个效果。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你自己要慢慢了解你自己的身体的这个疼痛，然后去调整你的这个作息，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那有些人会担心，就说，哎，听到有人说，就是好像药物吃了之后很不舒服。那确实，有些人他其实吃药会有一些不舒服。那就像刚刚讲的，一个礼拜内的话，它这个副作用会慢慢减缓。如果你还可以忍受的话，那假设你真的不能忍受，其实也没关系，你就把药先暂停，然后你在下次回诊的时候，你再跟医师做讨论。那我们武器非常的多，所以其实都有新的药物，而且不断有新的药物推出了，所以其实都有药物可以让你去做，就是就是来做治疗。
还有一个是说，肌肉肌肉症会不会诱发吗？那像刚刚石老师有说，就是像在美国，他们都会特别去看说有没有一些诱发的一些因素。其实我相信大家也都有，所以你可以自己去好好的去了解你的身体的状况，什么因素会诱发？比如说你明天要跟老板报告，你就会痛，那这时候你可能在老板报告前，你就要特别注意你的身体的疼痛的状况。或许你要就是在这个中间，你可能要就是特别的安静的一个环境。或者说你要特别减少一些压力，要不然一旦被诱发之后呢，它会像滚雪球一样，它会恶性循环。什么叫做滚雪球？就是说，可能我因为有压力，就开始有点痛，可能只有2分痛。痛呢，你痛了就有点不太舒服，然后明天要跟老板报告啊，压力就更大了。压力变大之后呢，你又更痛，就变4分痛。然后呢，更痛你就更不舒服，压力就更大，然后就像滚雪球一样越来越大，越来越大，所以你的疼痛就一发不可收拾，到最后就是可能老板报告你也不知道怎么做了，也做不下去了，所以一定要在它还没被诱发之前，你就可以去把它阻断掉。其实这样你的症状才会比较好，才不会出现大痛的状况。那如果你可以慢慢找到这些因素，或者说什么跟先生吵架啊，什么都可以啊，先生不听话啊，那这个就是你找到那个因素之后，然后你知道怎么去处理它，你就比较不会被诱发这个肌痛症。所以当你听到这个问题的话呢，当你问到这个问题，其实就代表其实你已经开始在注意自己的身体了。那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事情，因为每个人的身体都是很独有的，生活经验也是个人所独有的，所以你要自己去了解说，对你来说最重要的因素是哪些，那你要尽量的去做调整。一般常见的因素大概是这些比如说气温下降，所以冬天常常会比较不舒服。所以冬天你要怎么办呢？你可能就可以，比如说室内你可以稍微加热，或用暖气，其实你就会比较舒服，或者甚至就是热敷，泡个热水澡，其实你自己这样疼痛你自然就有缓解。情绪有一些波动，或者说有一些就是情绪的冲击，会让你这个肌痛症会加重。那你适时你察觉到，你就要做情绪的调整嘛。那当然，我们等一下有这个精神科的医师，他也会用专业的角度跟我们讲，就是怎么样去调节你的这个情绪和压力。那压力，你刚刚讲的跟老板报告啊，这是一个压力的或者过度的劳累，太累了，那他当然肌痛症可能就会加重。所以自己要知道，如果你尽量避免过度的劳累，如果你最近要加班比较晚，那就是一回来就睡觉，或者一回来泡个热水澡，然后再睡觉。那如果这样，今天刚好工作比较轻松，那就不一定需要做这么多事情，所以要自己去了解自己的这个状况。那也要注意因为对疼痛是比较敏感所以其实呢，即使你在治疗的过程中呢，你还是偶尔可能会忽然又痛起来，忽然会痛起来，因为你还在琢磨，你还在摸索，所以也有可能你就是还是会出现一些疼痛的状况。但是就不要气馁你要慢慢的就是从一次又一次的这个疼痛中，你可以找出你这个就是容易诱发的因素，然后去把它控制和避免。其实慢慢你就可以越来越能够得心应手。像有些朋友他后来就可以都很清楚他自己的状况，他就可以做自我的一个控制和调整。就很久才来跟我讨论一次因为他觉得他自己已经调整得很好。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等定位啦就是会不会痊愈啦这个就是大家都很爱问的因为你看医师大部分都会跟你说不能痊愈啦你看第4台都会跟你说这个都是等定的就是我记得 AO 是也当等定的，所以好奇怪，都差很多但是事实上大部分的疾病是不能够痊愈的绝大多数的疾病这个是目前就是医学上的一个局限它就是只能到控制，都不能到痊愈。当然未来是希望可以痊愈那肌痛症可不可以痊愈呢？有一部分的人确实是可以痊愈，可是呢，如果你的疼痛症状比较严重，或者是时间比较长，或者合并的症状比较多，其实它可能就还是会有持续的一个状况。所以呢，当然我就是也希望大家都